参加法会，我们必须要心存诚意，才能够真正的名扬两利。在参与任何法会，当下所持的心念，究竟是要放在个人的忏悔自身所造恶业上，还是要为广大众生来祈福呢？透过外在的种种修法，都是为了彻见我们自身当下本具与诸佛无异的佛性经验，也是顿悟的开始。戴定慧嘛，哈，啊，重点是那个定，定咱呢，啊，就借着这佛法这个方便法门哈，啊，给祖师家己敢做这忏期呢，和咱在大众点下来，当叫祖师给咱搞这仪轨，哦，啊来念心，哦，啊来拜佛，啊来读经。啊，重点是要让心会当放下一切，放下一切，迄个杂念啦，这一挂烦恼执着啦，会当放下。啊，就这佛法这力量咧，让咱心静落来。啊，心若静落来，当然咱万法为心来嘛。啊，心若烦恼执着，就是业障嘛。啊，你要消业障，爱为心落下手。啊，所以祖师大家知影咱众生的心哦，安住袂落来，想东想西，会烦恼。啊，所以做着该做这款这忏期，让咱会当。大家作为共修呢，用这佛语呢，佛法的这款语文啊，来念咱的心，让咱心放下。啊，心若放下，当然咱的心情无烦恼，当然就无病苦嘛。所谓法会，就是以正法相会，也是佛与众人接心的方式。而学佛求道，是以宁静和觉察来看到自己的不足之处，渐进式的达到解脱的彼岸。法界新闻吴永曲云林采访报道。